基隆市政府教育处长林助理代表将队旗交由基隆市体育会理事长郑锦洲再转交给代表队队长。这是110年全国运动会基隆市代表队授旗典礼现场。而在开幕前，基隆市代表队就传来好消息，游泳选手邓宇文在公开水域项目勇夺双金，让代表队成绩已经超越上一届的二金二银。我们也很高兴，在授旗典礼之前呢，前天我们的女子游泳公开水域的项目已经夺得第一面金牌了，所以我们非常高兴这个好的预兆，相信我们今年全国运的成绩一定可以破过去的历史，让选手们拿到最好的成绩。颁发加泰金鼓励代表队的基隆市长林佑昌也宣布好消息，全运会金牌奖金将从原先的10万元大幅加码到30万元，希望鼓励选手超越自我，争取更好的成绩。我们包括教育处啦，我们议会大家当各位的靠山哦，所以希望大家这个争取加绩，好好努力，那为基隆争光。这几年教育处非常的用心哦，我们也把这个我们比赛的得奖的这个奖金哦，把它提高哦，跟这个30万啊，对，金牌30万，所以哦，这个奖金在那边等大家来领哦，希望大家加油。基隆市体育会理事长郑锦洲更共襄盛举，加发每位金牌选手30000元奖金。接任体育会跆拳道主委的基隆市议员童志伟也宣布，个人将在赛后庆功宴上提供一支 iPhone 手机作为金牌选手摸彩奖励。是不是我们靠奖金上桌，可是我们体育会我们个人的，只要金牌，我们也是补助3万块的奖金，好不好？如果我们拿金牌，拿到我们市政府的预算30万奖金以外，我再加买一支 iPhone， 你说好不好？好，个人加码，跆拳道主委，那我们当然希望跆拳道可以多拿几面金牌了。前网球国手，同时代表基隆市参加全运会网球项目的基隆市议员陈怡说，这是基隆有史以来最高的奖金，希望代表队伙伴们一起努力为基隆拿冠军。金牌30万，这是从我15岁，我现在是35岁，是有史以来最高最高的奖金，而且我们体育会的这理事长又要加码，真的请各位选手教练好好把握，毕竟全运会2年才一次。包括基隆市议会议长蔡旺年及立法人蔡适应也派代表致赠加菜金为选手加油打气。基隆市教育处方面表示，由于比赛地点在新北市，在赛前基隆市政府方面已经为每位选手完成2剂疫苗施打，以保障选手健康。这次基隆市代表队共有270位选手及队职员参加全运会17个项目，其中在基隆市传统强项橄榄球及田径项目3000公尺障碍赛都被评估有夺金实力。基隆，基隆，基隆，向上走！记者张启腾，基隆报道。